便挨吃肉的老公先夹几块放他盘里，哦，剩下的肉先放起来，看他表现了。啊，怎么一股肉味，太香了，看着就好吃。媳妇太坏了，这里还藏了肉。哎呦，娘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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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娘电视煎饼啊，对呀、啊，怎么没肉呢？肉肉肉，这里边有肉，这边。哎，我不吃那里边肉。哎，怎么黑的？来、哎，走，我不吃买的，我不吃黑的。这个下边有惊喜啊！哎，惊喜你留着吧。今天的老公很是奇怪，不惯了，先吃饭吧。你不要吃肉吗，老公？这边有肉。哎，这肉太难吃了，我不吃了。哼，走，老头子吃个饭，挑三拣四。辣椒好吃吧？你看，嗯，不要天天想着吃那么多肉。你看这里边有好的肉啊，吃点青菜。嗯，滚！啊！我尝不喝，真贵呀！烦死了！多辣的饭，好喝不过玉米糊啊！我自己来就行了，给你弄个，来。你咋这么好了，老公？你自己吃吧，你也多吃点啊。好。今天总算赢了你一次。卷菜，卷辣椒肉。这味儿。你这个味儿，你等着吧，你有你后悔的。哼，能动的，你给我通知了，那也没事，我还有呢。哎呦我的妈！趁老婆没来，先把鸡蛋吃了。哦，让你平时老欺负我。这次给你来个，给你搅拌均匀，就是这个味儿，太对了。没看见吃怎么来了？那鸡蛋冲好玉米糊都出来了吗？谁和你一样吃饭还得舔舔胶？媳妇儿怎么不先吃面了呢？把筷子给他拿过去。哎呦我去！你的嘴脸，再来一个嘛！难道被他看见了？到现在怎么还不吃呢？嗯，把那咸菜萝卜干给拿过来。哎，别吃零食了。你要吃饭，你吃零食啊？我今天不大饿，我吃点烤馒头，喝个玉米糊都饱了。还挺沉得住气，没吃饭怎能不饿？还有鸡蛋呢，我吃个鸡蛋就行了。你喝点什么？烦死了！哎呀，又来一个！想个什么法子呢？你喝完了吧？嗯。我今天不做这一碗，给你喝吧。我不喝，我不喝，我刚喝，给我喝。喝了，必须喝了，浪费。哎呦妈呀，这下完了。你有病啊，老公。牙疼。你有药？你先喝完面再吃药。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，完了，我丢。喝吧。
欺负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先瞅瞅，这是啥东西？啥也没有啊！这干啥，老公？你老吃饭都还得叫，不叫你也不来。怎么？又得选啊？你是当爸了？唬谁呢你？看明面多实惠啊！啊？你不吃、啊？冬瓜能吃吗？你吃吧，大北瓜，你留着自己吃吧。这俩好吃是吧？嗯。怎么藏着你？哼，是你自己选的，我才不欢。拿来吧你！你这么自私！既然你不吃这肉丸，那我就吃了。就尝了几个鸡蛋，啥也不是。滚！哎，卖猪头啊！我看你换来换去，换的明白吗？这里也没藏东西啊。发现你还是喜欢喝面，我看你个大南瓜都不是，你可别后悔啊！后悔啊？有什么好后悔的？嗯，看着面条，嗯，玉米面条加青菜，放心吃还不长胖。又说喝面条啊？还是玉米面条啊？嗯，嗯，那我就吃大块的牛肉。面条好喝还是肉好吃啊？哎呀，哎呀，欺负人！外婆菜蒸扣肉真香，赶紧用青菜遮住，再来一个障眼法，鸡蛋里再加上辣根，我就不信媳妇不中招。好啊，背着我有几节目，那我就给你调换个位置。啊！糟老头子又藏好吃的，扣肉一块也不给你留。哦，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啊，真香！快点回复原样。烧饼里加点辣根，味道也不错。媳妇儿吃饭了，来了。今天做什么菜啊？没什么菜，也没有没做，哎，有扣肉。等，先把扣肉扣，等会儿再吃。啊，你喜欢吃饼，你就吃吧，我喝面。啊，行。嗯。咋的？没事。小杨，我就是故意试探你。假装中招，让老公得瑟一下。辣椒都不辣吗？不是那味儿。这个是这个，你给我换个生菜，我又不吃。就一个空碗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老公，嗯，你的父母不吃？肉，刚才肉，啥肉来？我问你刚才，还有肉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没有事，多吃点鸡蛋也行，营养是一样的。叮叮叮，杀！咋了，老公？你快吃饼吧，吃我饼。快快快，吃我饼！媳妇太坏了，喝足了，给我吃肉吧。我炸！我肉呢？大哥，懵了吧？鸡排太好吃了，先来一口。鸡排藏在面里面，待会儿再吃。滚！为了防止媳妇偷吃，再倒点辣椒油。果然没看错。哦，好烫啊！还好没沾上辣椒油。哦吼！哦吼！哦吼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
既然你那么喜欢吃辣，那就在你喜欢吃的青菜里加上点辣根。吃饭，哎，吃啥饭呢？海面。哎呀，你天天不做人肉吃，你看吃肉天天吃肉，你看一红一绿，叫你红绿灯呢。有人不知道自己几斤钱啊，还吃肉，天天吃肉。哎呀，你看咋这么多辣椒这个、啊、哎呦我的妈呀，多辣椒，我不吃这个太辣，我吃这个不辣。正如我所料，媳妇果然不吃这一个。辣吧，辣点就这鸡排更好吃。看你还放那么多辣椒油吧。辣的还在后面呢，你就嘚瑟一会儿吧。再多吃点绿菜。你还吃辣吗？放那边。你别笑。演辣。啊，作业转一下眼睛吧。哎，没点肉吃，老公面也不愿意喝。行，你能吃多少吃多少，你吃不了剩下就行了。吃点燕麦菜啊！哎，我乐意。啊，这菜不辣，来。完了 ！BBQ 了，完了！我说你会吧，有你后悔的。我炸！大哥，啊，忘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